悠悠卡不再只是一张塑胶卡片了，赶快带您来看看这个超可爱的卡通人物哆啦 A 梦，这一次他在悠悠卡上 3D 现身了，而这也是捷运公司首度推出的立体悠悠卡，尺寸是一般悠悠卡的一半，更显得小巧轻便。另外悠悠卡小额付费也满四周年，现在只要拿着悠悠卡到各大便利商店消费，都能享有买咖啡半价的优惠。这个可爱哆啦 A 梦它不是吊饰，它是最新推出的 3D 立体悠悠卡，陪伴许多人成长，多年来人气不坠，深受大人小孩喜爱的哆啦 A 梦，这一次走到哪就可以带到哪喽！悠悠卡公司首度推出 3D 立体悠悠卡，让哆啦 A 梦圆滚可爱的笑容变得生动，连脖子上的铃铛细节也都栩栩如生。这次它这种立体型的话，它是它的大小大概是跟一个十元硬币相当，那厚度大概也是只有0.5公分左右。那其实主要是要增加这个本身卡片的那个增加卡片的这个可爱的程度啊，真的是很卡哇伊，不但有吊绳以及耳机塞，让哆啦 A 梦成为可爱的手机吊饰，还可以挂在包包上，让欢乐的哆啦 A 梦陪着一起搭车购物，在城市的各个角落自在悠游。是限量5500个，那在全台湾的 7-11 跟莱尔富贩售。那坦白讲，从今天早上推出，那市场的询问度是蛮高的。而悠悠卡小额消费满四周年喽，只要持悠悠卡到各大便利商店买咖啡，都享第二件半价，民众可别错过好康喽！